活怎么样啊，大师？不动啊？麻烦喽。啊，这个位置怎么样？啊，这个是吧？这个。啊。要不要绑？我们今天的话是在佛山这边啊，在佛山这边的南庄。然后我们现在是接近9点钟，然后就一位钓友在钓。刚才问了一下，好像情况有点不太乐观啊。但是来都来了，那肯定是要钓的。位置呢，我还是老样子，我选择的话还是在做一个中位。先看吧，先准备一下钓具，等一下边钓呢边再去做一个调整。就开始。我们今天选择的杆子是5.4米的，5.4米的一支综合杆，达瓦波纹龙竞技版的。然后像我们今天钓的是属于一个综合塘，它里面塘体的话，我们的目标鱼是鲤鱼，但是刚才了解的情况下呢，就是说鲤鱼偏少，但是塘里面有草鱼、有边鱼、有黑碗、有鲫鱼、有罗非。那么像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我还是想要去优选去打鲤鱼。如果鲤鱼打不到的情况下，就打那个扁鱼啊，或者说是打草鱼之类的，因为饵料味型都差不多。然后，但是我今天开5.4米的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我今天做的是一个中位，就是说靠近塘中间的一个位置。像在钓这种综合塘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就是在选位置上面呢，它一定跟杆子它肯定是有分不开关系的。像在综合塘，特别是像在100块钱左右的收费的一个综合塘，它会出现那个鱼掉放，就是掉放了之后呢，就是鱼又回到塘里面去。那么像这种鱼呢，多次掉放之后，它的一个警惕性相对来讲就会高很多。高很多之后，它就本身的安全区可能是在4.5米的位置，但是经过多次钓放，这些鱼警惕性高了，它就会越来越往中间扎。而像草鱼啊、扁鱼啊、鲤鱼啊，像这些鱼的话，它本身离岸的一个距离，就相对来说会比其他的一些鱼种离岸的距离要远一些。然后再加上我坐在中位的一个原因呢，就是因为中位它始终它是属于一个鱼道，可能这个地方没有鱼窝可能你钓下去这里面有很多鱼等着你来。但是呢，会有很多鱼会从你这个窝子里面去经过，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在我去钓综合塘的时候会开到一只5.4米的杆子的一个原因。这个还是要去根据一个塘它里面的鱼情，还有根据这个钓场的一个规则来进行一个的决定的。然后我们前期的一个做钓呢，是在底部呢抽了2坨窝料，抽了2坨就是散泡下去。散泡的目的呢，就是为了去招一些扁鱼啊、草鱼之类的，跟鲫鱼。然后呢，在中层抽了1坨散泡，是为了让中层有一些雾化，然后下去。然后在上层呢抽了2坨散泡呢，是为了在中上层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些雾化区，去做到一个快速的聚鱼的一个效果。而我们今天的主线呢是主线是1.5的，子线是0.8的一个子线，钩子呢是8号锈，浮漂的话是选择了1.5克的。像现在先钓着看，根据鱼口来做一个，后面根据鱼口来做一个调整。因为冬季它的鱼口相对来讲会比较轻一些，所以我们在一个钓的时候，因为我是调5目，我喜欢调5目，钓5目，然后我会先从2目开始去搜索，然后如果说是搜索观察浮漂的一个水压，然后再观察今天的鱼情的一个出口的一种情况，再决定钓几目。因为我现在是2目，调的是5目，
可能后面我钓到5目都有可能，但是要根据鱼情来决定的。那么我们前期做钓的一个频率不需要太高，就是前期的话，可能在30秒钟左右吧，30秒钟到1分钟左右，你抽一竿就可以了。它跟夏季有所不同，夏季鱼的一个食量比较大，需要的一个饵料的窝量也会比较相对来讲大一些。冬季呢就相对少一些，特别是鱼有时候不太活跃，不太愿意去吃。我们前期呢可以先少量的一个做窝，去看一下鱼口，根据鱼口的一个快慢，去观察这个鱼是否开口。如果说开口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增加饵料的一个窝量去做掉它。如果说是感觉鱼不怎么开口，不太开口的情况下，我们就要把一个窝量就尽量去减少，保证窝里有鱼，但是饵料的一个窝量又不会太多，就避免在冬季鱼不太愿意吃食的时候，它去吃你的一个窝底料，不太愿意去吃你的饵料。我们前期先就这样去钓，边钓边看一下，等一下鱼情会是什么样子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差不多钓了接近1个小时左右，全场4位钓友，都没有口，浮漂一动不动啊，是真的一动不动。就那边钓鲫鱼的，钓鲫鱼的话钓了2条鲫鱼，然后其他钓友的话都还没有信号。我这边也是一样，水鸭都没有看到。然后对面的那位钓友呢，就提议把打眼机打开。想看一下开打眼机会不会鱼口好一些，但是实际上呢，我个人认为的话，这个打眼机开了跟不开的话，一个效果没有多大啊。它是因为昨天的话，它温度是特别冷，可能是广东今年最冷的一天。然后今天的话，它的一个气温是一下回升的是比较大的，气温回升的一个幅度比较大。一冷一热呢，也就属于说是一个变天吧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它的一个鱼口，那鱼会很不适应，所以就会不怎么开口。但是呢，我现在是比较郁闷的一点就是，大家浮漂都没有信号，就是我这边，特别是我这边我自己观察我自己的浮漂，不要说动作了，我连水压都没看到。就等于说浮漂就是晃动的那些动作都没有，所以今天可能很难搞，今天可能叫打龟的概率吧会比较高一些。按照目前来讲我们还没有看到口，可能打龟的概率相对来讲高一些。但是呢，要奉行一个原则吧，打龟是不可能打龟的，怎么样的话搞它一条上来再说。先看一下吧，看一下这个羊打的有没有作用。这支竿饵料刚刚一上，这支竿唰出去了，出去了之后，我心那我就把这支竿抛下去吧，一抛下去，拿抄网去捞这支竿，这支竿也出去了，2支竿都出去了。到后面呢，看到别人那个在下网的，从来野钓嘛，对吧？从来没有见过下网的这么亲切过。以前就是野钓，你看到下网的好讨厌，他妈下网的来了，对吧？现在看到下网的来了，他妈救星来了。
赶紧给我捞竿。31只，他帮你捞，2只竿捞上来，然后那竿上面的鱼还是他的。第一尾鱼啊，一条边鱼，轻轻的一个小点口，轻轻的一条边鱼，啊，这样子好特别，有点畸形，看它背，驼背的啊 ，OK， 打龟是不可能打龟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。迷你的罗非，一条快要冻死的罗非，这动都不动。真的没有把它捞上来就了，它晒一下太阳，晒一下太阳，帮它充一下电。它水里面太凉了，快冻死了，晒一下太阳，让它吸收一下热能，等下再丢它下去。你看丢下去，它肯定是活的，看。好了，不用谢啊，兄弟。好了。这边呢，差不多钓了2个小时啊，破龟，成功破龟，2个小时成功破龟，打了一条小扁鱼起来，一个轻轻的一个小点口，然后打起来的。现在呢，就是跟刚才所料的是差不多，就是你开了一个秤，就是说你开了一个打眼机啊，就说是对这个鱼口实际上是没有太大的一个帮助的，还是说是一个气温呢，它的一个回升太快了，就昨天太冷，今天一下突然气温回升上来了，鱼有些不太适应。现在还是一样，看一下现在温度慢慢越来越高了，看一下有没有口吧。反正隐隐约约感觉到伴水有一些鱼衬线。再看一下类似这种动作多不多？如果说是连续几竿出现这样的动作，我就开始选择钓伴水了。先钓底守一下吧，先看一下，看它来不来。如果有的话就坚持钓底，没有的话就立马改钓伴水。反正破龟是已经破了，打龟是不可能打龟的。东西，就长的这个台也不知道是什么哦，还在尿尿，还在尿尿。你看，吓尿了啊，抖，一直抖，你看到那肌肉没有？这个就是它应激反应，它的一个冷，我一直抖，一直抖。这条鳖鱼，乌漆麻黑、锃亮的鳖鱼，太难了，1个小时一条鱼。
漂亮，哎。86.86。这条也是扁鱼，也是扁鱼，每一条都是不一样的，对吧？长得很抽象。下去了，跟他们同一个。今天的一个整个作钓马上就要结束了，还有差不多吧，差不多还有10来分钟。然后总共的话就钓了5尾扁鱼，然后1尾罗非。今天整体的一个鱼情来讲，还是说是温差的一个变化太大导致的。昨天来讲呢，是属于因为我们昨天是属于广东吧，应该目前来讲是最冷的一天。然后今天突然升温，温度升上来了之后但是水温依旧是凉的，体感温度上来了，水温没上来，就导致鱼呢会有一些多多少少的一些不太适应。我们今天早上在这钓的时候呢，几位钓友，刚开始呢是4位钓友，现在是已经有6位钓友。总体渔获呢就是一个钓鲫鱼的，钓了4条鲫鱼。然后的话，一个钓草鱼的在那里钓了2个大头，1个扁鱼。另外一个的话就是钓了1个草鱼，钓了2条扁鱼。到我这里的话就是有5条扁鱼，1条罗非。另外的2个刚刚开竿，一个刚刚开竿，还没中鱼，2个还没中鱼。可能要到这个天气吧稳定下来，然后晒个几天之后呢，让体感温度跟水体温度就是说是相差没那么大的时候，这些鱼才慢慢适应，慢慢开口。回鱼了啊！全部是扁鱼啊，还有一条罗非，罗非都钓上了。手感也都跑了。扁鱼还带吗？带不带？没带了吧？不带了。还有几条扁鱼，今天不能按斤数来称啊，要按条数。5条扁鱼，5条扁鱼，1条罗非，8斤。今天的渔获总感觉你有个照片